为什么喜马诺要给库拉多配一个如此少女的淡紫色内核？这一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威武轮库拉多 BFS，感谢 B 站钓友可喜可贺提供的轮子。威武轮嘛，尺寸不会大，轻轻松松你就可以把这个少女攥在手里。改装的软木握丸搭配黄绿色的微调旋钮，嘿，还真不错。轮子正面十分简单，就刻了一个竖笔，侧盖一侧印着英文名 Prado， 这个设计我喜欢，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右上方是磁力调节旋钮，这是一个无极调节旋钮，禧玛诺的无极旋钮就比阿布的无极旋钮手感可好了太多了。接下来看一下鱼轮的结构设计，首先在这个地方是没有普通轴承的，所以库拉多的齿轮轴靠的就是轴底部的轴承和齿轮箱盖里的单向轴承提供的2点定位。更好的轮子，例如阿德，就会在单向上面再加多一颗轴承。库拉多的小齿上下双轴支撑，因为有禧玛诺高精度的家族基因，上下2颗轴承的支撑都很不错。跟其他家不一样的是，禧玛诺的轮子在线杯上没有轴承。线杯的支撑轴承，一颗在侧盖里面，另外一颗在齿轮箱里面。看一下用料，主体框架铝合金，齿轮箱盖塑料，侧盖也是塑料，但是侧盖内部负责支撑的零件是铝合金。轮子的大齿是禧玛诺典型的黑色冷锻铝齿，与之配合的小齿是黄铜材质。禧玛诺的水滴有独一份的麻花棒保护机制，感兴趣的钓友可以看一下这期视频。在机制的保护之下，麻花棒用的是塑料材质，这个用料设计是 OK 的，大家真的不用去多操心。这颗轮子满足了大家的感官需求，用了一个下压式的吸引力报警，给大家演示一下吸引力报警的声音。但是微调旋钮是不带响的。OK， 接下来拆轮。你好，我是爱拆轮子的钓友小蒋。首先打开开关，下旋侧盖，把侧盖取下来。侧盖里面有细小的零件，尤其是这个推动磁体的弹簧真的特别小，侧盖我就不推荐大家拆了。接下来取下线杯，准备拆齿轮箱。拧开螺丝，取下固定盖，扭开螺母，取下摇臂。摇臂下方是5星，夹出挡簧、发声齿片、顶针和弹簧。取下大弹簧，扭开螺母，夹出平垫圈和一对弹簧垫圈。取下微调旋钮，旋钮里面有电木垫片和橡胶垫片。拧开4颗螺丝，取下齿轮箱盖，取下单向轴承内套，夹出挡簧，把轴承抠下来。从内部夹出挡簧，把另外一颗轴承也抠下来。在轴承下方还有一个白色的塑料环。轮子的单向轴承镶在盖子里面，很紧，我没有拆。把小齿弹簧夹下来，捏住大齿，把零件取下来，依次取下金属刹车片、泄力发生齿片、碳纤维刹车片、顶针、弹簧和白色底座。回到这里，取下刹车片和回弹齿片，取下小齿和小齿桥，拧开螺丝，把齿轮轴取下来。这一次禧玛诺没有用螺丝，用的是卡簧。顶开卡簧，取下垫圈、轴承、固定片、塑料大齿和弹簧顶杆。拧开螺丝，取下挡板。拧开螺丝，取下固定片和开关拨片，夹出顶针和弹簧。继续顶开卡簧，夹出2片垫圈，扭开塑料盖，夹出垫圈和半月销。捏住塑料小齿，拔出麻花轴，小齿往下推，夹出固定销，取下小齿和白色轴套，抽出导向轴和麻花轴套筒，取下线规，拧开螺丝，取下小齿支架。这个淡紫色的就是鱼轮的少女心，把它拿走，取下鸟片和钮簧，拧开螺丝，取下离合器波动片，取下放线按钮，拧开2颗螺丝，取下塑料底座。取下轴承，在这儿还有一个塑料片。OK，这颗轮子就拆完了。我是小蒋，下期再见。